那他也知道韩粉们都会保持理性，只是面对这一阵子不实的指控或者是恶意的指控，会气不过。那还会有下一波提告吗？会，我们持续在修正当中，一样严守住真实的恶意，还有未经查证这样子的界限。那么加分他表示，请韩粉们继续保持理性，不要中了这些抹黑集团的圈套。气不过，请忍耐。当事人就是李嘉芬女士，在从上次提告到这一次提告，其实都是针对她的名誉权受损的部分去捍卫她法律上的正义，所以我们并没有去所谓的前次言论自由的情况，这个部分是律师要代替那个李嘉芬女士再次说明。那我们现在请郭律师先帮我们跟各位媒体们说明我们今天提到的对象还有大主的内容。之后我们为当事人就是提供了对象，是年代的新闻主播张雅琴，以及就是苹果的总编辑陈旭先生，以及其他就是为不实报道的记者。那我们针对张雅琴的部分提供的标的言论是大约是在过去的2个月，从7月19号到9月12号间，张雅琴在他的年代的1800新闻里面，张雅琴挑战新闻这个节目当中所发表的这一些加重诽谤以及就是公然侮辱的言论。那其他针对就是苹果日报的部分，是在7月16号一直到9月12号间，他们在苹果即时的平台上面所发布的有关于不实报道，以致导致毁损委托人名誉的相关报道。那我们必须为委托人就是说明就针对张雅琴为例他在短短的就是40多天当中，就是大约40集的这些节目里面，那平均每一集都不止就是说会讨论到毁害韩国瑜以及就是李嘉芬名誉的言论，那实在是会让当事人就是会不禁去联想到说，以及让这个社会去悟性到说，黑韩的确是一个就是现在时下最流行的一个产业链，很难让人不去联想到说它是一回事。那还有就是说，就是我们举今天所提到的苹果即时这一些不实的报道而言我们也必须再次为当事人重申，当事人并不是说贸然的要去兴讼，或者是针对任何对他是批评的这些言论而来提出告诉，只要